我阻碍着你，也让我拥有勇气去超越你。你的哥哥会深爱如此充满勇气的你，半点值得回忆的也没有吗？我记得你足够强大到可以挑战你，哥哥并带你回家。不，回不去了。你超越了魔道。我想那是因为我终于学会了控制自己。魔铠让你失去记忆的吗？不，我自己选择了忘却。剑是用来挑战强者的。好像邂逅了重要的人。曾经与我的兄长较量过吗？有个小小的影子留在我心底，挥之不去。微笑吧，会很可爱。抛弃执念吧，未尝不是人生的解脱。很抱歉，然而无怨无悔。一夜又一夜被惊醒，寒星下的别离。黎明，心伤。来抖音极速版看视频领现金。